谁说帕米尔高原上没有草原森林景观？在昆仑山脉守护的帕米尔高原上，喀拉昆仑公路旁就有一个叫奥伊塔克的地方，它是帕米尔上的一个例外。这里是我国海拔最低的冰川，也是我南疆之旅感到最意外的景点。景区不大，却有着丰富的地貌风景，雪山、冰川、草原、森林、河流、瀑布、雅丹，这里都有，跟它旁边的喀拉昆仑沿途的高原风景有着强烈的对比。有绿色的地方就显得格外温柔。这里还是婚纱旅拍的绝佳取景地，跟冰川森林同框，全国也没有几个地方了吧。走在这样的森林小道，也能看到原始的风光，会让你忘记这是一个被开发的景点。其实最让我惊艳的是景区自驾的这30公里路，伴着下午的阳光，山体的颜色远比我拍出来的好看，像是大型山体水墨画展现在你的眼前。这就是大自然的神奇之处吧，仅30公里的距离，就是完全2种不同的奇观。快来吧，帕米尔高原在向你招手。